然后再借由志工部的活动，也可以是因为志工部的活动是不限年级，是大一到大四的学生都可以参与，也可以增进他们之间的交流。然后由于志工部这个理念，其实这个想法是还蛮新的，所以我们希望志工部目前是以短期服务为目标，就是短期组为目标，然后以短期组为基础，然后以长期组为目标，因为长期组是需要很多事前的规划以及筹备，但是目前就是志工部以一个新创的位置来讲，我们希望还是以短期组为基础。然后在于实行方面，首先短期组是我们希望短期组会先跟各个需要帮助的会接受学生服务的单位接洽。其实短期服务组在我们的理想当中是很包含很多不同的面向。好比说环境的清洁，或甚至是登山清洁，或是到机构的一日服务，或甚至跟各个部落做连接，看是否能够提供服务等等，都包含在短期组当中。然后这也是我们志工部目前想要努力的方向。然后至于长期组，就是像是每一次会议都是在筹备当期的寒假或是暑假的出团活动，我们会办理一个什么5天4夜的部落的服务或之类的等等，这是比较归属于长期组的部分。但我们现在由于是草创期间，所以我们没有办法保证我们的长期组在未来当中会有发挥我们理想中的功效。然后再来值得一提的是，志工部里面我们非常重视的一件事情是讨论与分享。我们非常重视就是在每一次志工活动出团完结束之后，回到志工部内需要有一个围圈做经验分享的动作。然后借由这个动作，就是不仅只是我们出去做志愿服务，我们也可以借由这次的经验就是这次的围圈讨论，不管是经验分享啊、学长姐之类的省思，或者是同学们之间的意见交流，都可以借由这个分享，然后对我们的志工部带来更大的意义，甚至可以连接到我们上课所学到的经验之类的。好，之后再来我们要讲到是。我们希望102年上学期的活动那种红字有点不清楚。就是第一行是6月到8月中招募系学会干部与传承，然后这件事情就是我们希望可以再提前一点招募系学会的干部，然后以避免就是我们的传承过于仓促，因为暑假7月8月就要很多社工营或者宿营等等的活动，我们希望学长姐跟学弟妹各个干部之间的传承是完善的，而且是有系统的。就是不要这么仓促，然后接下来的各个活动都跟上期没有太大的差别，像8月底的各区小迎新转系短学生茶会，在10月的制服日系考，然后11月的披萨剧就是大一新生的交流活动，然后再来社工周跟系播，再来下学期的出流，有一个特别值得提的想法是我们希望在2月中的时候，可不可以办一个大一下学生选修说明会。然后在这边要特别说明，这个选修说明会是，我们之前有接收到，系学会以及老师之间的意见是表示说，大1升大2的学生，就是对于系上的老师以及选修课程都相当的不了解，然后我们必须要在这个情况之下，在大1升大2的暑假做出我们大2该选修的课程。那这样子，在一个不了解所有课程以及老师的授课内容的情况之下，就要做出选择，我认为是，有点可惜。所以我们希望可以利用系学会的力量，然后在2月中的时候，就是下学期刚开学的时候，可以办一个学生的选修说明会，然后请各个有开放选修课程的教授，然后来看大一下的学生说明一下，各教授的专业领域。以及各教授授课的课程内容，以及他们的经验等等。但目前这只是一个想法，就是希望可以提出来跟大家讨论，然后也不一定是形式就是如此，但是只是一个想法，想要跟大家讨论，对。然后再来要谈到既有问题的部分，就是我们有接收到的讯息，就是目前系学会的既有问题有2个，一个是学生会参与度的限制，再来是年级间的连结等等，然后。首先要讲参与度的限制，是我们得到很多人的反应，认为说，如果一个学生想要参与系学会，但是他没有办法了解到该如何去参加系学会，或者是他错过了当初加入系学会的方式，那虽然他是一个有能力而且有意愿的学生，那他也没有办法加入系学会，也就是
资讯透露的不完全，而造成系学会人才的流失。所以我们希望可以解决的方向，第一个有在系刊当中，发送系学会的活动相关内容，以及参与学生会的方式。因为系刊可能就不只是一年只发期末的最后一刊，可能在一学期中可能会有2刊、3刊等等。那同学可以在系刊中发现这个资讯，以及加入学生会的方式。就我觉得对于这个学生会如何加入的管道，算是一个提供的方式。然后再来，请文书部加强宣传，如网宣、信件发送、传单等等，还有在小迎新跟学期初的各个班级的必修课的时候宣传加入系学会的方式，以及系学会的活动等等。然后再来第二个问题是，刚刚有提到的就是年级间的问题，就是有很多人会反映说，系学会活动部所办的活动皆是以大一、大二的学生为主要的参与者，那大三、大四可能参与的程度就没有那么高。那我们希望我们系学会可以提供解决方向2个，一个是就是我们这一次新设立的公关部的送旧活动，然后我们希望这个送旧活动能够达到一个效果，是能够串联大一到大四之间的情感，对。然后再来第二个是新设立的志工部，然后就在于志工部参与完活动之后的检讨以及经验分享当中，大一到大四的学生也有这个活动的参与，也可以做更多的交流，甚至是让大4的学长姐能够分享他们的经验。谢谢大家，这是我们这边的政见，然后很希望各位有很多的批评指教，谢谢。谢谢1号候选人的这些发表。然后对，因为我们只有1位候选人，那我们现在就先中场休息一下。那5分钟之后，我们大家再回来给候选人一些问题或是建议这样子。那旁边可能还有一些东西，那大家可以取用。谢谢。